10月3日，新赛季 NBA 季前赛打响，火箭队迎来了第一场比赛，对手是老对手灰熊队。最终，火箭以131-115大胜灰熊队，赢得了新赛季的第一场比赛。中期最强对手横空出世，巴西杜兰特臂展2米31，9分钟填满数据栏。火箭队今天有多达9名新员出场，结果除了落选休格雷外，另外7名球员都有得分。这其中值得关注的是乔波克洛的表现，这位绰号巴西杜兰特的猛将，能打小前锋和大前锋两个位置，相对于被德安东尼固定在中卫位置上的克里斯和哈滕施泰因，此人才是周琦本赛季上位的第一竞争对手。结果在9分37秒的出场时间里，巴西杜兰特的发挥相当出色，身高2米03，但臂展达到了惊人的2米31的他，三投二中拿下了6分、3个篮板，两次助攻、1个抢断、2次盖帽，只用了短短9分钟就填满了数据栏，而且能内能外，能力不要太全面。周琦擅长的抢打和盖帽他都有，周琦的三分能力对手也不比他弱，而周琦没有的助攻、抢断、卡波克洛也都有。如果让巴西杜兰特打出来，那么周琦本赛季在大前锋的位置上将沦为安东尼、塔克和卡波克洛之后的第四人选。今年的出场次数或许未必会比上个赛季的18场要多。